我已经准备我自己的挑战的婚姻。那这应该是我个人最大的挑战了，谢谢大家。44岁微风千金廖小乔的人生挑战，就是小10岁老公 Alan 董子淳。周六平凡的下午，他也要来挑战自己，来场不平凡的挑战。地点就在内湖高尔夫球场。本日微风驸马的 OOTD 艾迪达上衣、球裤、球帽和手套，运动 feel 有了，就要看实力有没有到位，还是只是运动设备组呢？身高178的他，过去靠篮球推甄进建中，再以体保生第一名考进交大，人称控球精灵。究竟哥能不能延续球场的传说？我们不啰嗦，直接上场。来，双脚踩稳，与肩同宽，右肩微微往下倾，双手贴紧球杆。3、2、1，挥杆。在画中，就仿佛有微风吹过，绽放的花朵以及弥漫纷飞的生命力。瞬间都缤纷舞动了起来，把握当下，活出当下的美好，即是永恒。打了句苹果现场观察，董子淳一连对空气挥了10次空杆才打出手。看这个母汤的表情，我们明白明白，人家还是高尔夫界的幼幼班，想要晋升 PRO 级先等等。至少身材曲线哥还是有的，有图有真相。这边老婆也阿萨利出卖老公，奉上货真价实的6块肌。我会害羞，谢谢。在球场喷发1个小时的费洛蒙后，董子淳终于决定放过自己，喝口水解身体的渴，速速打包回府。等微风驸马的基本配备，司机一枚，还一台休旅车。董子淳和司机确认过眼神，将手上球具交给对方。下一站温暖的窝，新义宝来花园豪宅第四，分享老婆和1岁半宝贝儿子 Tristan。我觉得这是他个性非常好的一点，因为他会觉得没有关系，因为他的实力他自己知道，而且我们家人当然都非常肯定。他非常善良。然后老实，我在他的面前，我都不需要做任何的伪装，可以做真正的自己。这一点我觉得很棒。董子淳和廖小乔结婚3年，而亲戚两人姻缘的还是赖鸿国。他任职万宝投顾协理，研究台股，月收约6到7万元。万宝董事长朱承志当时对董子淳评价大好，称他是认真的年轻人。也因他平时非常低调，很少提到私事，所以对于员工和微风千金结婚，还一度怀疑是认错人了。我觉得可能就是天时地利人和，就时间到了，就刚刚好。乐动新闻，我也不想努力了。报道。